这个男人只是轻轻推了下甲板上的开关，一根钢丝就砰的一声朝人群弹了过去。刹那间，甲板上的上百名游客全都被拦腰斩断，唯独只有一个身高不够的女孩侥幸躲过一劫。不料这艘船事后竟然在海上足足消失了40年，直到40年后才诡异的再次出现。一支打捞小队见到后，立马就想要登船搜寻宝物，殊不知这时的船已经变成了一艘幽灵船。果不其然，就当小队深入一间船舱搜刮钱财时，他们身后的玩具积木就诡异的自行旋转起来，仿佛是在欢迎着众人的到来。为了寻找宝物，他们继续展开探索，结果下一秒一个队员就不慎踩破了地图。就在小美一把抓住他时，却突然发现下面有个小女孩正诡异地盯着他。他原本以为这是他的幻觉，结果下一秒那个小女孩又离奇消失，殊不知他刚才看到的是那个小女孩的亡魂。很快他们就来到了一处锈迹斑斑的洗衣房，小美用力地扭开大门，想看看里面有什么，不料打开后，几十具被泡发的尸体瞬间被冲了出来。还没等众人弄清怎么回事，身后的大门就突然被锁了，但他们前方的小门却诡异地自行打开，仿佛就像是有人在指引他们往前探索一样。出乎意料的是，他们在最后被指引的房间中，竟然发现好几个箱子装的都是满满的金砖。他们本以为这次要发大财了，殊不知危险也在此时悄然来袭。一支打捞小队在一艘船上搜出来了好几箱金砖，要知道一块金砖就价值100万了，况且他们搜出来的金砖还没有任何编码，这也就意味着这些金砖全部归他们所有。发现金砖的所有人都认为要发财了，哪知就在他们准备把金砖搬到小船上准备离开时，诡异的事情竟然发生了。只见一个小女孩突然出现在了甲板上，大喊几人快停下来。还没等众人弄清怎么回事，他们准备离开的小船就瞬间发生了爆炸。就在小美跳到水里救人时，刚才出现的那个小女孩却死死地盯着她。由于离开的小船已经被炸毁，他们不得不另想其他办法回去。为了既把这好几箱黄金抬走，又能平安地离开这艘大船，黑哥提议看看这个船能不能修好。就在黑哥准备去修船的时候，两个队员却因肚子饿找来了几罐罐头。让他们万万没想到的是，这罐头的保质期已经过了40年，但是吃起来却非常的好吃。就在两人大快朵颐的时候，他们突然发现刚才的一切都是幻觉，他们吃的实际上是蛆虫。而与此同时，黑哥也遇到了诡异的事情。只见原本早已腐烂的客船大厅，竟然以肉眼可见的速度迅速变得富丽堂皇起来。大厅里所有人都在为他的到来而感到高兴。紧接着，一个妖娆的女歌手就朝他走了过来。黑哥见状，瞬间被她的长相深深吸引，于是在对方的诱惑下来到了一个破旧不堪的房间。他起初本想着将其扑倒，哪知这时他却诡异地扑了个空，直接一头就栽到了电梯井里面。等小美找到他时，黑哥已经命丧黄泉。就在这时，那个诡异小女孩再次出现，直接将手就搭在了小美的肩膀上，带她回忆起了40年前这艘船遇难时的恐怖一幕。为了能将这船上的一箱箱金砖全部抱回家，歹徒们竟然在饭菜里下了药，然后又利用夺命钢丝将所有人拦腰斩断。虽然事后只有一个身高不够的小女孩躲过一劫，但歹徒却并没打算放过她。最终，女孩因受不了虐待，选择了上吊自杀。为了毁尸灭迹，事后歹徒们直接将众人的尸体丢进了泳池里。没想到老大为了私吞这些金砖，竟然对着小弟们开黑枪，将小弟全部打死。但不料最终他也没落到好下场，直接被一名女歌手当场解决。就在这时，一名帅气的黑衣男缓缓走了出来。本以为两人会离开这里共享这些黄金，哪知就在这时，杰克却突然往身后退了退，下一秒一条大铁钩就将女歌手送走。就当小美看清黑衣男的长相后，瞬间愣住，因为他不正是自己的小伙伴杰克吗？直到这时，他才意识到一直想私吞黄金的人是他。他拼了命的想要将这件事告诉其他队友，但不料此时队友早已被水淹死。为了给死去的队友们报仇雪恨，小美二话不说就在船上安装了炸弹。原来她是想将这艘船给炸掉。不料就在这时，侥幸活下来的金毛突然冲了过来，试图想要将引爆器给抢走，但这一幕却被小美识破。直到这时，金毛也不再选择伪装，直接化身成了杰克的样子出现在他眼前。杰克让小美别引爆炸弹，并说他会带着她离开这里。而此时小美已经对他失去了信任，直接就和他扭打在了一起。就在小美即将一命呜呼之时，小美突然摸到一个鱼刺，直接插进了他的大腿上，然后二话不说又举起鱼枪打爆了引爆器，转头就跳进了身后的海水中。随着一声爆炸声响起，杰克和船体瞬间葬身火海。故事的最后，打捞小队当中就唯独只有小美活了下来。可就在她刚爬出海面时，却发现了诡异的一幕。只见随着这艘幽灵船的沉没，船里的无数亡灵直接飞向了天空中。这一刻，幽灵船上的亡魂终于摆脱了束缚，而很快小美就顺利被一艘大船发现。本以为这一切都已经结束，让她没想到的是，就在她被抬上救护车后，幽灵船的那些箱子却又再次出现。更离奇的是，杰克竟然平安无事的也上了岸。很显然，悲剧的事情肯定还会再次上演。这部电影的名字叫做《幽灵船》，是一部很有看点的科幻惊悚电影，可以去追一下。牛牛电影带你走进电影世界。